二太太说完后，就看着崔太太姐妹俩已经不知道说什么了。她们再笨也能听出来。二太太并不嫌弃宁云初眼睛看不见，他们也听说过战家的长辈很开明，没想到开明到这种地步。战一晨那么优秀，他喜欢个瞎子。二太太这个当妈的也不嫌弃，那豪门里的婆婆不是都不好相处吗？哎，崔太太和金太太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二太太客气地问着，若是没什么事了，我也不留你们，我得出门一趟，这是下逐客令。崔太太连忙说道，我们没什么事了。既然二太太不嫌弃云初是个瞎子，那我们也不多管闲事了，打扰二太太了。说完，她起身，也是一妹妹起身，姐妹俩向二太太说了声再见，那便在管家杨叔的带领下走出了华丽的大厅。二太太等他们走了之后才沉下脸。不久后，杨叔进来，跟保卫科的人说，以后崔太太和金太太再过来。哎，不用通知我了，我不想见他们。杨叔恭敬地应着。二少爷还没有回来？没有，其他几位少爷陆陆续续回来了。二太太嗯了一声，她拿起杂志，翻了2下就扔回了茶几上，就再拿出手机打电话给战一晨。杨叔见他在打电话，默默地退了出去。战一晨很快就接听了母亲的电话。妈，战一晨挺意外的，父母是很少打电话给他的，除非有重大事情，否则父母都不管他。你大哥他们都回山庄了，你不准备回来？我暂时不回去，有事吗？二太太默了默后说道，也没什么事，就是假期你的兄弟都回来聚一聚。问了杨叔知道你没有回来，妈就打电话问问你在忙什么。忙着给妈追个儿媳妇呀。二太太笑了，说道，你要是追不到我儿媳妇，别跟人说你是我生的，我嫌丢脸。刚刚我见了2个人。战一晨问道，是不是云初的2个姑姑？你知道？战一晨答道，我猜测的。他2个大姑姑昨晚就来他家里闹了一回，被云初吩咐保镖赶出去了。我是陪着云初的，他们当着我的面劝我不要和云初在一起，说云初是个瞎子，他们会去山庄求见妈。我一点都不觉得意外。妈，他们都说了什么？话里话外说宁大小姐配不上你，说宁大小姐是个瞎子，还告了亲妈，害了继父什么的，说她是个白眼狼，德行有亏啊，希望我出面阻拦你们俩在一起。战一晨就算猜到宁家2位姑姑会去山庄，但是听了母亲复述的话呢，他还是脸黑黑的，就他都舍不得骂云初一句。他们却这瞎子长瞎子短的骂着云初，下次再碰到他们，他就不要男人的绅士风度了，直接让保镖把他们轰出去。战一晨问着母亲，妈，那你是怎么反驳他们的？他不认为母亲会听进宁家2位姑姑的话。二太太说道，我告诉他们，我们做家长的很开明，只要你喜欢宁大小姐，我和你爸都不会插手管你们的感情事。我也说了，宁大小姐就算看不见，那又如何？嫁入我们战家当2少奶奶又不需要做什么，只要她会花钱就行了。战一晨就笑了起来，妈，你威武呀。二太太冷哼着，虽说你还没有追妻成功，但你在追求着。宁大小姐早晚都是我万若的儿媳妇，那我都不嫌弃，轮到他们来嫌弃，还说是亲姑姑呢，就这种亲姑姑见不得她好，不要也罢。云初3个姑姑，只有小姑姑跟她亲爸感情好，从而对她这个侄女也心疼。那2个大姑姑是跟她大伯一条心的，现在他们想回娘家争家产，见不得云初好。回娘家争家产啊？那宁家的家产现在在谁的名下？那若是还在宁大小姐爷爷奶奶的名下，那他们还是能争到一点家产的。战一晨答道，我听云初说，宁家别墅是他亲爸留给他的，公司本来也该是他亲爸接管的，他爸被害后才会落到宁总的手里。想来现在宁家的家产，大都在宁总的名下吧。宁总和宁太太在云初2岁大的时候就结婚了，
哪怕他们很不喜欢云初，云初跟在他们身边长大，自动形成了抚养的关系。云初属于宁总的继女，她也有继承权。况且宁总接管的宁氏企业原本该由云初的亲爸接管的。宁总和宁太太婚后不是生了一儿一女吗？而且宁总和宁太太现在还没有判，若是判了死刑，他2个妹妹等他死后再来争家产还说得过去。人家都没死，他们回来争什么家产呀？战义臣说道。所以云初和他2个姑姑才会翻脸。现在宁氏的生意暂时被云初和莫东浩掌控着。莫东浩是宁氏的副总裁，深得宁总信任的他和云初相识多年，兄妹相称，我也是最近才知道这一层关系。二太太默了默后说道，倒是没想到宁大小姐会有这一手，怪不得你奶奶帮你相中了她。义臣，既然是你岳家的事，你多帮着点，别让你未婚妻吃亏了，那是自然的呀。妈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未来儿媳妇吃亏的。不愧是母子俩啊。那宁云初都还没有接受战义臣的感情呢，二太太已经把她当成未来儿媳妇看待，并维护着，生怕宁云初会在争夺家产中吃了亏。有需要帮忙的话，跟你大哥说一声。有需要妈出面的事，你尽管说。我万若的未来儿媳妇，可不能由别人欺负了去。那战家人护短，再一次在万若身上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唐君夜当初护着海童，海童已经是他的儿媳妇，他当婆婆的护着儿媳妇，在别人看来那是理所当然的事。现在宁云初还没有嫁入战家呢，万若已经把她当成儿媳妇来看待，维护着了。战义臣笑道，妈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就无后顾之忧了。他内心深处其实有点担心，父母接受不了一个盲人当儿媳妇的。母亲的话给他吃了一颗定心丸，你加油，看看今年能不能把云初娶回来。战义臣自信的道，今年肯定能让妈当上婆婆的。行，你忙吧，妈去你大伯那边。战义臣了一声，等着母亲挂电话。二太太就结束了与儿子的通话后起身便走。妯娌3人感情很好，好得像姐妹一样。知道战印夫妻俩回来了，二太太和三太太都去了大房那边，中心主屋呢热热闹闹的。那最受欢迎的当然是人小嘴甜又俊俏可爱的洋洋啊。老九想带着洋洋出去放风筝，说今天风大，最适合去草坪上放风筝的了。战英问他，你的假期作业写完了呀？战燕得意的道，我昨晚就写完了假期作业，没写完作业我都不敢来见大哥。看来你的作业还是太少了，1个晚上就能写完。战燕9月份才升高2，现在还属于高1学生，整个高中阶段，也就是高1稍微能轻松一点，作业不少了，各科都布置了很多作业的。大哥不知道我昨晚写到半夜3更，才把各科的作业写完，就是为了这3天假期能跟哥哥们一起玩。以往逢节假日他都需要写作业，作业没有完成，哥哥们不带他玩呀。后来战九少就学聪明了，每次放假，不管做到多晚，他都放假当天就把作业写完，那样才能理直气壮地跟着哥哥们玩乐。大哥让人给你送几套试题过来，多刷题，多学业，争取考个重点大学，别丢了我们当哥哥的脸。闻言，战燕垮着一张脸，他抱着洋洋扭头就对海童说道，大嫂，你管管我大哥，我这好不容易放3天假，作业也写完了，大哥还要给我送试题，就不能让我休息休息，跟哥哥们聚上一聚。小九在第一次见到海童的时候，就抱紧海童的粗大腿，他当时看到他那个高高在上不可一世的大哥，帮着大嫂提着大包小包，就知道大哥早晚会栽在大嫂手里，故而他紧抱大嫂的粗大腿。海童说着战印，小九的各科作业已经完成，放假3天就让他轻松轻松吧，至少你要让他玩上1天，学习很重要，但也要劳逸结合。
不能一味的逼着他学习，有时候会适得其反的哈。战燕附和着，就是个个都逼着我学习，给我压力很大，上面8个哥哥都是学霸，天知道我压力有多大。试题还是要送过来的，允许你今天不用看书，不用刷题，明后2天就给我收心，老老实实的刷题。彤彤，你店里有很多试题吧，拿上几套给他做。战燕求助似的看着海童，他都忘了大嫂是开书店的，试题是要多少有多少，很多书店里买不到的试题，大嫂估计都有能耐弄来给他做。海童笑道，有是有很多，不过现在我在放假中，店里不开门，下次吧，下次放假。放暑假的时候，我给小九带上几套试题回来，就小九上到高3后，大嫂店里的那些试题任你刷。战燕，我先谢谢大嫂，还好大嫂没有说现在给他送试题，不过他有8个哥哥，每个哥哥送几套试题，他的书桌就能堆成山，想想都觉得可怕。我就玩1天吧。战燕老老实实地道，不敢奢求更多的假期了。对于小儿子要被堂哥们压着刷题，三太太像是听不见似的，也不管这种事。老九是堂兄弟当中年纪最小的，最小的就最受宠，有8个优秀的堂哥管着他。这三太太这个当亲妈的呀，乐得当甩手掌柜。洋洋，走，我带你出去放风筝。争得1天假期的战燕带着洋洋出去疯了。那陆东明不放心小九，也跟着出去。他要继续征服洋洋，让洋洋非常非常喜欢他这个陆叔叔。那他想取代周红林成为洋洋的爸爸，就指日可待了。阿若，听说云初的2个姑姑来找你，是什么事？老太太这个时候才问起儿媳妇。万若说到2个不知轻重高低的，跑来跟我说云初是个瞎子，配不上一晨，想借我之手拆散一晨和云初，都不知道他们是不是云初的亲姑姑。老太太问他，你怎么回应他们的？我说云初就算看不见，我们战家也不嫌弃，嫁入我们战家又不需要云初做什么，她只要会花钱就行，把她2个姑姑气得半死。老太太满意儿媳妇的话，那她说到云初不像表面那么软弱的，她的硬伤就是视力还没有恢复，不过她的眼睛是有得治的。一晨就等着神医的高徒回 A 市，然后请程医生给云初治眼睛。二太太关心地问道，那魏程医生能治好云初的眼睛吧？我听他姑姑说他忙了10年，也看过无数眼科医生，都没什么效果的。宁云初能恢复光明，这是最好的。若是一辈子都无法恢复光明，二太太也认了。只要他儿子喜欢，他儿子不嫌弃，他当婆婆的没什么好说的，又不是他娶老婆啊，是儿子娶老婆，就一切以儿子的意愿为主。程医生是神医的唯一传人，据说是个医毒高手。云初失明是药物导致的，若是程医生都束手无策的话，老太太没有再说下去，意思在座的人都能明白。海童接话说道，奶奶，我问过云初，他现在是能看到一点光的，只是还看不清楚。他说有位医生帮他治眼睛的时候，效果挺不错的，可惜那位医生后来病亡了，他的治疗呢就中断了。二太太略略放心，说道，这样来说，他的眼睛是有机会治好的。程医生什么时候才会回 A 市？战印接过话题，程医生和君家4少爷有缘，现在大腹便便，就算回到 A 市，暂时也不会出远门接诊，可能需要等到他生完孩子满月后，等他和君4少补办了婚礼，才能请他过来帮您大小姐治眼睛，大概要等几个月时间吧。战印对程医生的事知道的是最清楚的，就因为他和君家的人来往最多。云初10年都等了，也不在乎再等上几个月，只要有一点希望，我们都不会放弃的呀。二太太表态地道，就算真没希望，我也不嫌弃他。唐君业说道，那孩子也是可怜，老天爷不会薄待他的。
他的长媳虽然没有显赫的出身，却是个健康的人。海童也在进步，唐君业以前对海童有点不满意，有宁云出作比较，他也不嫌弃了。况且啊，相处这么长时间，婆媳俩已经有感情了。老太太说道：“那是个扮猪吃老虎的。你们年轻人出去玩吧，就不用陪着我们老人家了。”他老人家把孙子们赶出去玩。战印带着海童出去找洋洋。海玲不想面对陆东明，便留在屋里陪着长辈们，听他们聊天。就是太太们的聊天内容，她一句话都接不上。海玲倒也不自卑啊，她是清楚自己还没有进入这个圈子，就等她以后功成名就了，自然而然就能跨进贵妇圈。海玲，你陪奶奶出去散散心吧。老太太是想和海玲谈心。好。海玲微笑着起身，上前去扶着老太太。老太太起身后就不用她扶。唐君业等人看着一老一少的背影，他对两个妯娌说道：“彤彤的这个姐姐啊，瘦了好多呀。他觉得这海玲还是有点肉的样子，显得有福气。现在瘦了点儿，是瘦了很多，我见她的次数很少。对她的印象还停留在那个胖乎乎的样子。那出了那么大的事，会瘦也是正常的。指海玲受伤住院的事，那海玲现在基本上是恢复到了婚前的体重。她陪着老太太出了主屋，在老太太的授意下，朝荷花池的方向走去。油油山庄的荷花池很大，6月荷花盛放的时候，在水榭里赏荷，别有一番滋味。现在是小河路尖尖角的时候。海玲，东明喜欢你的事，你知道了吧？海玲愣了一下后，问着老太太：“战奶奶知道？”老太太笑道：“我早就看出来了。当初东明不承认喜欢你，他认为他是喜欢洋洋，对你温和是因为你是洋洋的妈。或许他一开始是喜欢洋洋这个孩子，后面才慢慢的喜欢你的呀。”海玲的脸红了红，说道：“战奶奶，我对陆总没有想法。陆总是向我表白了，我婉拒了他的感情，是因为陆太太吗？他这个人其实没有坏心眼，就是门当户对的观念根深蒂固了。说句实话，婚姻还是门当户对的好，也不能怪他坚持的。我也觉得婚姻还是门当户对的好。我和陆总门不当户不对，而且我是真的从来没有想过和陆总发生点什么。我呢，只是租他的商铺的普通租客而已。”海玲没有飞上枝头变凤凰的想法。妹妹能飞上枝头，那是妹妹的命好，她却不想追求。就是妹妹命好，婆家上下没有嫌弃过妹妹，但妹妹的压力也是很大的。若不是夫妻感情好，海玲敢说妹妹是不愿意承受那么大的压力，早就跟战印一拍两散了。他们都是普通人，只想过普通的生活。战奶奶跟你说句心里话，别人或许不适合你，但东明却是适合你的。他是出身豪门，在青春年少时很叛逆的，离家出走过多年，在外面吃过苦头。他可以和你过着你想要的平淡生活。他在物质生活上除了喜欢买豪车，其他方面都是很低调的，没太大的奢侈追求。他融入你的人生非常容易。海玲默了默后说道：“战奶奶，我是经历过失败婚姻的人。我和周红林相识10几年，恋爱好几年，婚姻3年多，都以离婚收场。我对婚姻、对爱情已经不期待，我不需要再嫁人，不需要找个男人当依靠。我现在的生活挺好的，除了挣钱，我最大的愿望就是洋洋能成才。婚姻带给女人的不一定是幸福，很多时候是伤害，是劳累。在婚姻里，往往牺牲的都是女人。像我当年辞职在家养胎、生娃、带孩子，成了全职太太。但我得到的是什么？与社会脱节啊，天天围着老公和孩子打转，没有时间也没有心情再去打扮自己，一不小心就成了个黄脸婆，付出这么多，在别人的眼里还是无所事事。孩子哭了，怪我不哄孩子，孩子病了，
怪我不会照顾孩子，说我天天在家里就带个孩子都带不好，花钱只知道花在小家里，只知道花在老公和孩子身上，自己身上却舍不得花上2分钱，偶尔为自己换一身新衣服，还会被老公骂我又没什么官妓，需要什么新衣服，伸手要点家用钱，永远都是那句话，你就不能少花点，又买了什么这么快就把钱花光了，好像我贪了很多钱似的。总之得看老公的脸色，明知道我没有收入还跟我 AA 制，我为爱情为婚姻为家庭牺牲那么多，换来的就是人家跟我 AA 制，好像我占了天大的便宜一样，既想我出去上班赚钱，又想我继续当家里的免费保姆啊。海玲总结着自己失败的婚姻，她问着老太太：战奶奶，换成你是我，你还能相信婚姻，相信爱情吗？原配夫妻都过成这般，更不要说半路夫妻了。我是不想再嫁，至少这几年内，我都不会考虑嫁人。战奶奶，若是陆总一直不死心，我还得请你老人家帮帮忙，给我介绍一个男人配合着我演戏，让陆总死心。老太太，普通人的婚姻里，女人付出的是很多，老公能理解还好，老公不能理解的是很让人心寒。这或许就是很多女人都不想嫁人的原因吧。现在不用着急，你先给东明一个机会，若是你一直不能接受他，想让他死心的话，奶奶再帮你安排个人与你演戏。奶奶始终觉得东明和周红林是不一样的。海玲自嘲地笑了笑，说道：我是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陆总现在是很好，以后谁知道，当初周红林也很好的，我做梦都想不到有一天我会和他离婚，离婚前还闹得很难看，他略略有点事业有成，兜里有点钱了，新旧也出轨叶佳妮。陆东明比周红林更有钱，还是豪门出身。海玲是真的不敢相信陆东明能够对她一生不变心。老太太就叹口气，不再替陆东明说话。那毕竟他老人家也无法保证陆东明能一辈子对海玲好。姓周的一家人还在纠缠你吗？老太太换了一个话题，关心地问着海玲。彤彤请了我爷爷奶奶过来，给他们租住在周家同楼层的。周家人出门都要经过我爷爷奶奶的租房门口，有他们挡着，现在我前婆家的人就很少出现在我的面前了。老太太笑道：这倒是个好办法，你和你爷爷奶奶感情虽不好，好歹你还是他们的亲孙女，他们和周家本也有矛盾和过节，自是帮着你们的。彤彤把我大伯他们交的房租钱悉数给了我爷爷奶奶，还给他们租房住，出了伙食费，他们自然会帮着我了。那海玲始终觉得，若是没有好处，爷爷奶奶是不会帮着她的。老太太默了默后，说道：给点小恩小惠就能解决你的一件麻烦事，倒也值得，况且他们是你们姐妹俩的亲爷奶。海玲也是沉默了一下，想了想后，她说道：有时候我觉得我这个当姐姐的真没用，总要彤彤为我安排，为我付出，也不能这样说，在你们父母双亡后，彤彤若不是有你这个姐姐，她估计被送进了孤儿院，过的什么日子，你也能想象得到。那你对彤彤来说是长姐，也是母亲，姐妹之间互帮互助，不用计较太多，你对彤彤来说那是恩重如山的。老太太拉起海玲的手，拍了拍她的手背，说道：海玲，你是个好的，哪怕曾经有过迷失，现在也走出来了，相信自己，你会过得更好的。战奶奶，谢谢你，我会的。海玲当初从陆氏集团辞职出来，想着创业，就是希望有朝一天能成为有钱人。不为自己，也要为妹妹、为儿子考虑。那她若有钱有地位了，就是妹妹的靠山。妹妹在战家若是受气了，她还能替妹妹说说话。虽然战家对妹妹很好，小夫妻俩呢偶尔还是会闹闹矛盾的。她总觉得自己没用，
不能成为妹妹的靠山。妹妹每次和战印闹矛盾，冷战的时候都不敢让她知道呀。或许妹妹是不想让她担心，海玲却觉得是自己没用，就算她知道了，她也帮不到妹妹。咱们赏荷去，不去看他们放风筝。老太太笑道：有那么多人陪着洋洋，你放心好了，小九很会照顾孩子的，况且还有东明在，有陆东明在场，天塌下来他都会帮洋洋撑住的。东明很喜欢洋洋，我是看着他长大的，鲜少看到他对一个孩子那么好的。他对洋洋的喜欢绝对不是因为你的原因。海玲相信老太太这句话。陆东明表现得很喜欢洋洋的时候，他还是个200斤重的肥婆，那个时候的陆东明不可能喜欢他。不过陆东明对他一直都不差，最初呢肯定是因为战印的原因，就后来可能才是对他有感情吧。一老一少去了荷花池赏荷，现在也有些荷花盛放了，更多的是才露尖尖角。大草坪上，战燕教着洋洋放风筝，风筝飞起来了，他便把线交给洋洋，让洋洋抓住，他再去放自己的风筝啦。那陆东明在一旁看着，视线落在洋洋的身上。陆叔叔，洋洋拉着风筝线走到了陆东明的跟前，陆东明微笑着把他拉入怀里，伸手帮他拿住了风筝线，问他开心吗？开心。九叔说等会儿陪我去儿童游乐场玩。洋洋是第2次来悠悠山庄，他记得姨丈的家里有个很大的儿童游乐场，很好玩的。陆东明宠溺地道，陆叔叔也可以陪着洋洋去儿童游乐场。陆叔叔是大人了，九叔还不是大人，九叔陪着洋洋玩更开心，大人没有孩子的那份玩心。小家伙区分得很清楚。陆东明摸摸洋洋的头，笑道：洋洋是有了九叔就不想要陆叔叔了是吧？洋洋吐槽地道：陆叔叔只会堆积木，他喜欢洋洋，但在讨洋洋欢心这方面，陆东明承认自己是做的还不够好，主要是他在接触洋洋之前，没有这样喜欢过一个孩子。洋洋，过来，咱们比一比谁的风筝飞得更高。陆燕在自己的风筝飞起来后，朝洋洋叫喊着，洋洋马上拖着自己的风筝跑向陆燕。陆东明含笑的就看着，想的却是要把自己常住的一栋别墅扩建，然后在别墅里面整一个儿童游乐场，以后给洋洋玩乐用。战印和海童看着这一幕，并没有走过来打扰他们放风筝，夫妻俩手牵着手，沿着林荫小路漫步往前，就不会有人不识趣的打扰恩爱的小夫妻。战印偏头看着他，海童说道：奶奶跟我说的我的职责，我以为就几间商铺的事，一看账册，吓我一大跳，几个书架上面都是账册。哎，你们家的女人都要管这些的吗？战印笑道：也不是，就当家太太才要管这些，这些都是宫中的，是属于整个战氏家族的，还有我们自己小家的呢，咱们小家的产业，我再慢慢的告诉你，等你上手后再说。海童，我以为所有赚钱的事都是你管着的，我管的是大生意，你管的是小生意。海童啧舌，那么多的账册还是小生意？相对于战氏集团来说是小生意啊。每间商铺若是自己经营的，一年下来赚到的钱也就几十万，顶破天就是过百万，不是自己经营的，就是出租，每个月租金1把8000块的，一年下来也就10来万。连锁店赚得多一点，不过相对于战氏集团来说不值得一提。这些小生意交给你管，收入主要是用于内宅的开支，等于是给你们当太太的零花钱吧。就是这笔零花钱很吓人，虽说每间商铺一年下来赚到的钱在战印眼里不算多，但战家有很多的商铺呀。用海童的话说，几大书架的账册量大，钱就多了，每个月仅是收回来的租金都是普通人一辈子赚不到的钱，你不用给自己太大的压力。
奶奶是那样说了，真正交到你手里，至少也得几年之后。再聪明再厉害的当家太太也得花上几年时间才能完全接手的。你有空就看看账册，先知道那些产业在什么地方，经营的是什么呢？其他的嘛，慢慢来。海童点头，妈也是这样说的。妈说花上个2、3年时间就能接手了。那些商铺、房产的数量能发展成那么多，是每一任当家太太的功劳。赚到的钱花不完，再重新买商铺，买房子也可以投资其他理财产品，反正就是用钱生钱。海童说道，听你这样说，我还是压力山大。我在投资方面不敢说有眼光，也不难，不过是买下几间商铺而已。只要地段好，有发展前途的就可以买下来，咱们自己也可以掏私房钱出来置业。我们家不会像别人那样不允许女人投资做生意什么的。在其他豪门里，女人们大都是在家里当少奶奶，不允许她们抛头露面开店。在他们的眼里，认为自己的老婆抛头露面开店做生意，是他们无能的象征。战家没这些规矩，就别看唐君业妯娌3人鲜少抛头露面，其实他们暗中投资了不少生意的。各行各业只要能赚钱的，他们都涉足。总之，战家的人除了未成年的战九少，目前名下只有几套房产，那是九少每年存起来的利是钱买的。跟同龄人相比，战九少已经站在别人的肩膀上，毕竟很多人奋斗一辈子也就买一套房。其他人的私业都很可观的，那战印就更不用说了，只属于他自己的大小公司都不知道有多少家。海童笑道，我目前除了跟着小飞投资了菜场之外，暂时没有其他投资了。我也得多学学，可不能成为你们家最差的一届当家太太。战印宠溺地笑道，有我呢，有我在，我也不会让你成为我们家最差的当家太太呀。我说过把我所有财产转到你名下，让你打理的，你又拒绝。要不你先从帮忙打理咱们小夫妻俩的私有财产开始吧。咱们的私有财产多吗？还行吧。海童确实不敢相信他的话，他的还行就能吓死人。战印带着他步入一座凉亭里，在石桌子前坐下来。海童忍不住把头靠在他的肩膀上，老公，我现在才有一种融入你们家的感觉，因为婆家开始安排他接管内宅的生意了。战印拥着他，之前是我不好，隐瞒了身份，不敢让你知道这些。后来知道了我的身份，你又跟我闹离婚，也就现在才好。又不敢太快让你知道你的担子其实很重的，怕你吓得退货。彤彤，我们家的货一旦售出，绝不允许退货的，我好与坏，你都要包容我一辈子啦。海童被他逗笑，你这般英俊多金，还怕退货呀？就算你被退100次货，依旧有很多女孩子排着队想嫁给你呢。除了你，我不要任何女人了。战印赶紧表态，他是真的就只要他。在感情上，他属于寡情的人，不会轻易动心，一旦动心也不会轻易变心。那想到寡情，战印就想到了苏少主。彤彤，你还记得苏少主说他得了寡情病的事吗？海童离开他的肩膀，看着他，眼里满是八卦。大师是怎么说的？苏少主能治吗？还是他撒谎的呀？据苏家主的调查，苏少主并没有撒谎，谅他也不敢撒那样的谎。苏少主再厉害，现在当家做主的人还是他爸，他爸并没有完全放手不管。苏少就翻不出他爸的手掌心，他真的有寡情病。战印点头。苏少主的后续是战印缠着奶奶问到的结果。那大师怎么说的？苏少主也是个很优秀的男人，却有寡情病，太可惜了呀。就有这种病的人，真的要看天意，才能结束单身，过上正常人的日子。否则苏少主就是个披着男人外表的太监，各方面都正常啊，唯独是对女人没有反应。大师说他能遇到有缘人，不过有缘人呢还没有出现，
需要等待啊。苏少主年纪和陆总差不多吧，还要等待？那岂不是要40才能结婚生子？也不用那么长时间吧，估计就是这1-2年内。东明比苏少主略大一点，我反而觉得苏少主会比东明早结婚。他大姨姐对陆东明可是一点想法都没有的，就大姨姐又是受过情伤的人，没那么好追的，况且还有个陆太太拦在中间呢。海童想到姐姐和陆东明的事，不说话。老公，那位大师是真的很厉害，没2把刷子，怎么敢在我奶奶面前胡说八道？海童笑道：你还说他胡说八道？上次见面的时候，我看你对他挺客气的。战印在他的脸上亲了一下，眼底是笑意，那是因为他说咱们俩是儿女双全的命。好听的话谁不喜欢听？咱们家最盼着的就是女儿了。海童摸摸自己平坦的小腹，现在里面只有肠子，儿女都还在天上的云朵上坐着呢。都说孩子是坐在天上的云朵上选妈妈，现在还没有孩子选中她当妈妈的呢。战印把她的脸扳正，低头就亲上她的红唇，就给了她一记缠绵的深吻后，战印的大手爱怜地抚摸着她的潋滟红唇，低呀低道：童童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大师说咱们是儿女双全的命，我相信总有一天咱们能儿女双全的。大师也说了，在入秋后海童就会有动静的。入秋后恰好是他们办婚礼的时间，可能海童会在婚礼后就有动静，也有可能在婚礼前怀孕，孕初期就倒是不会影响他们办婚礼了。但愿大师说的话能成真吧，他是有2把刷子的。说战印相信那位大师，不如说他更相信自己的奶奶。奶奶信任的大师绝对是玄门里的高人。不想那么多了，我说了吧，顺其自然吧。想太多压力大，反而难怀孕。只要我们俩身体没问题，基因不冲突，孩子到来是早晚的事。